牛骨髓牛油大果冻来喽。呀，真香。这个是原味的，什么都没有放的。哎呦，这咋了？今天这是，嘿，哎，哇，这咋淌黑水了？酱油放点儿，我没放酱油啊。呀，这个是有酱油的呢。我放的。再来一个。这个是没有酱油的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实话，我尽力了，上头翻车牛骨髓来了，又卤大劲儿了，全程扎着了。这是我强把火收起来的，多余都丢这儿了，还说我这是不是鸡蛋糕来着？嗯。这咋整成这样了？纯油啊！来上一块儿，哎呦，这煮缩子，猪滚肠，我俩做的，我老公给我煮的，尝尝。里边没沾油。
大蒜呢？冻死你！加一个爆汁啊！给你一个，好香啊！吃完的，不浪费。这有两炸弹，看，你全都是油。今天吃一个小前肘，哎呀！哎呀妈！哎呦我去！啊！每次吃肘子最瘦的这大肉胡子给我老公吃，嗯，他不吃肥的，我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媳妇儿。妈，不合适了，给完你又没啥玩意儿了。你不还有吗？还有一个呢。大海螺来了，吃了这么多年海螺，也不知道哪块能吃哪块不能吃。
我都造了。妈呀，这口感！完了，这口不来。哎，还是够快了。蘸上点小辣根儿啊，这鼻子。这个应该是不能吃的吧。不算。